完了完了，我家小奶猫好像染上了酒瘾。之前憨憨小时候给他试过一次猫酒，没想到这家伙是个小趴菜。现在大黄也两个月了，我打算让他试试。大黄，喝不喝猫酒？咱们就一人喝一杯啊，你也别喝太多了。我以为他酒量还行，结果……哎呦我的妈！此时我突然有一个大胆的想法，把猫酒弄大黄头上，看看憨憨啥反应。憨憨，你等一下去闻闻大黄的头，有惊喜。作为交换，我给你吃这个超新鲜的猫粮——弗列加特猎物营养鲜肉粮。对比传统猫粮，少了高温预制粉步骤，50度环境瞬间乳化，实现高鲜肉直灌质量，能更大限度地保留肉肉的营养与口感。每袋里面添加了120克生骨肉煮熟冻干，为了满足小猫咪天性的猎物模式。吃饱了，快去闻闻大黄。憨憨，要不然还是算了，我感觉大黄有点发酒疯了。本以为大黄再也不想喝了，结果上瘾了。大华，你吃了东西不给钱吗？